的光，是我脚前的灯，又是我路上的光。你的光是我脚前的灯，又是我路上的光，又是我路上的光，又是我路上的光。各位亲爱的观众您好，欢迎收看空中主日学，我是曹立忠。我们这一系列，在我给了他一个大的主题，叫做抛锚与永恒，有点特别的题目。我们定这种题目是让大家觉得不会太平凡了。我原来只是要讲一个很平凡的题目，就是亲近神的生活。当然亲近神一点都不平凡，可是抛锚与永恒，我们也借用了圣经里面的话。那希伯来书第六章提到，我们人生像行船一样，我们有时候在各种风暴际遇当中，会渴望找到生命一个安栖的一个港口，把锚抛在那里。所以风暴来的时候，即使船还是会摇摆，可是总是不会离开那里，我们很安稳的生命放在一个地方。在希伯来书第六章说，我们灵魂的锚可以又坚固又牢靠的抛锚在上帝里面，抛锚在神同在的至圣所。那你说抛锚在那个幔内，那是旧约时代隔开在圣殿里面隔开神的至圣所的那个一个幔子。可是现在耶稣为我们打开那个幔子，让我们可以进到上帝的面前，我们就可以亲近他，过一个亲近神的生活。这样我们的灵魂的锚抛在主耶稣的里面，将会是安稳而且永恒的。那这样一个亲近神的生活，其实是现代人，是生活在这个资讯丰富、四周有太多的声音的现代人最大的需要。我们跟神亲近可以到怎么样的地步呢？或者说神想要我们跟他亲近到什么地步呢？他不是只要我们牵着他的手，或者觉得说他在我们身旁，我们祷告他会听，不只是这样。圣经说神想要进到我们的里面来，那是很奇妙的事，他要进到我们的里面来。上一回我们提到圣奥古斯丁讲的话，他说，当我去寻找神的时候，我发现神在我的里面；当我往我的里面去寻找神的时候，我发现神在我里面的更里面。所以一个人寻找神，有可能他不是要跑到哪里去找，上天过海这样去找。如果你愿意让上帝进到你的生命里面，你自己关上房门的时候，你可以寻找到神，因为他在那里，因为他在你的里面。所以上一次我们建议大家有一些时间安静，安静的祷告，静默的那样子的祷告。而且我建议大家用一点时间，至少15分钟。上一次我们在节目里面给大家用了也许几秒钟、30秒这样，有一点安静，而且我还有点啰啰嗦嗦的一直在讲话，免得在镜头前面一直安静有点奇怪。可是其实我是希望您能够另外分出时间来，没有在看电视，没有在上网，也没有在手机在开着，找一个地方，找一个地点，用一点时间安静，那个会对我们有帮助。我知道当我们这样安静的时候，平常不会想到的事都会冒出来，我们就会发现我们这个人不是那么容易安静的。可是有的时候那些冒出来的事情是好的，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因为不够安静，所以有一些重要的事我们不会想到，等到我们安静的时候，哎，有机会想到重要的事，甚至有的时候是上帝启示我们、提醒我们的事情。那我们想要安静，一想到这些事，有一些事很重要，而且会觉得应该要去做的，你又怕忘了，你可能就会起来要做一些事情，你把你原来的安静就打断了。我教导您一个秘诀，我自己很多年都有这种习惯，我身边经常带着
啊、一些空白的小纸片，也带着笔，无论在我的办公室，我平常出门的时候带着包包，我都有这种东西。在安静的时候，如果想起一件重要的事情，你也可能会忘记，我就拿起纸笔来简单写几句话，是后来我再看知道那是什么事情就好了，然后就放在一边，几秒钟就好，我就可以再回到安静。这是一个秘诀，这样免得你分心了啊，需要去做一些什么事。当然如果你安静下来的时候，忽然有一个意念想到好像厨房的火没有关，那你不要记下来，你赶快去看一下。可是如果不是那种现在立刻要做的事，只是你怕忘记，你就可以这样做。那是一个秘诀，这是我建议您可以做的事情，这样您才可以真正学习，有的时候真正花一点时间去安静。可是今天我不只要讲到这个，难道我们安静的时候就是什么都不想吗？我有时候会遇见有人问我这样的问题，我很难回答这个问题。我不能说安静的时候想很多事情，可是我也不能回答你说安静的时候不想事情。就像我刚刚讲的，有的时候安静的时候可能是上帝对我们说话的机会，我们会有浮现一些思想是美好的，可能是让你对生命里面有一些事情有更好的一个洞见，一个体会。也有的时候是提醒我们一些事情，我们原来不知道怎么做，哎，就忽然有一个意念起来，我们就得着智慧，知道要怎么样做。所以我很难说安静的时候是不是什么都不要想，可是安静的时候难道是跟做计划一样思前想后？也不是这样。我想我们安静的时候一定要先学习让你的心思也安静下来，但是那并不是空洞的。有一件事是今天我要特别讲的，就是我们有上帝的道，我们有圣经，圣经说那是神的话，而且圣经把神的话比拟为像一个生命的种子一样，是一个不能坏的种子，你也可以说是永恒的种子，是上帝的生命的种子。那些许多的话如果存在我们心里面，我们就有好像一个永恒的种子放在我们的里面一样。就像你种的东西下去以后，你做的必要的事，浇灌施肥，接下去你什么都不能做，你只能安静。到第二天来也许它冒出芽，有时候没有，三天以后冒出一点芽来。你做有一些事情你该做，但是有许多事不是你做的，它就自动会生长。我常常觉得上帝的道也是像这样，我们可以把上帝的道存在心里面。所以今天我要往这个方向来讲。我们刚刚提到上帝是要住在我们里面的，可是上帝怎么样住到我们的里面呢？一方面借着圣灵，我们会有机会讲到这一件事情，可是另外一方面借着神的话，圣经中神的话像种子一样能够栽种在我们的里面。可能我们在教会里面听人家讲道，或者就像您在空中主日学听的一样，当你听了以后受吸引，你接受那些话的时候，不知不觉那个像一个种子栽种在你的心田里面。你如果带着一种诚实的心，带着一个渴慕的心，带着一个向善的心，带着爱心，也带着信心等等，你就会发现那些神的道会在我们里面发芽滋长。可能不是一下子，可是你继续的这样做，你会发现生命会不一样。而这个栽种在我们里面的神的道的种子，当它发芽生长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神在我们的里面。而当它有一天能够开花结果的时候，你将要发现神是带着他一切的丰盛跟荣耀来住在我们的里面。我想让大家看一处圣经的话，如果您手头没有圣经的话，我读给您听。在诗篇，这是我们这本圣经，差不多翻到正中央，很容易翻到诗篇。诗篇的第一篇第二节跟第三节，诗篇第一篇第二节第三节，这里说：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变为有福。耶和华是在旧约时代神启示人他的名字。他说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这里说一个人如果喜爱上帝的律法，神的话，昼夜思想，这人变为有福。他会像树栽在溪水旁，
有水源，它就得到养分，它就容易生长，它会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用这个来形容一个靠近神的人，一个把神的话放在他里面的人，这样的人会凡他所做的都会顺利，都会常常看见上帝的恩典，生命会更和谐。可是这里讲到昼夜思想，当然昼夜思想有可能是有一点象征性的说法，毕竟我们还有很多事情要做，不会整天在那边读着圣经想啊，当然我们不会这样，我们没有办法这样，我们没有办法整天读神的话。可是我想这里至少意味着我们每一天至少应该分出一点时间来把神的道存在心里面，然后让一整天这个道不时的在我们里面再重现，好像去咀嚼一样。如果各位亲爱的观众，如果您还不是基督徒，我让您知道这是一个认识上帝的途径，借着听神的道或者自己读一点圣经。若您刚成为基督徒不久，那么这是生命成长的一个起始点，一个开始。读神的话，圣经形容说好像一个婴孩吃奶一样，他称这个叫灵奶。其实灵奶在新约是用希腊文写的，在希腊文他用的字是跟神的道那个道有关系的，也就是说神的道好像奶一样来喂养我们。这样他说，爱慕那纯净的灵奶，像才生的婴孩爱慕奶一样，叫我们因此渐长以致得救。你们如果尝过主恩的滋味，就必如此。这是圣经新约圣经彼得前书第二章第二节第三节的话。可是如果您是多年的基督徒，我不知道您是不是常常在神的话里面来遇见神呢？今天我们要跟大家分享这一件事，我想介绍一种读圣经的方式，是我从得救的时候，我成为基督徒的时候，好像很自然的就觉得神的话是这样读的。事实上是今天许多人已经知道的方式，有人称它叫做导读圣经，意思就是说在祷告中来读圣经，也有的人称它叫做读祷，把它颠倒过来，也就是说在读经中让我们被带向祷告，被带向跟神的亲近。另外有一些人称这个导读或者读祷叫做生命读经，或者叫做灵修读经。其实这个不是近代人发明的，这是从教会早期就流行的读圣经的方式，他们称它叫做神圣的诵读，用拉丁文来讲叫做 Lectio Divina， 就是Divine Reading， 有点这个意思，就是神圣的诵读。这个诵你可以是用背诵的诵，言字旁那个诵，也可以用称颂赞美神称颂那个字诵读，神圣的诵读。后来在教会里面那个建立的修道院成为许多他写的修道院的条规成为许多修道院的参考的那个圣本笃，圣本尼迪克啊 Saint Benedict圣本笃，他把这个神圣的诵读更多的实行在修道院里面包括了研读圣经、默想还有聆听，他很注意聆听，他特别在他的条规里面很注意聆听，还有祈祷，还有吟唱这些神的话。又过了差不多100年，到有名的教皇大贵勾利的时代，或者叫贵勾利一世的时代有的时候有别的称呼Gregory the Great， 他根据罗马书第十章第八节那里提到神的话在我们心里在我们的口里那一段话，他把这个神圣的诵读分成四方面，我喜欢他这样分，一个叫诵读，一个叫做默想，还有祈祷，还有默观。诵读，再来是默想。默想你大概知道，我们刚刚读的诗篇第一篇第二节说要昼夜思想神的话，那个思想其实是默想的意思，不是只是用头脑去研究思想而已，而是好像让那些话，有人形容好像吃的东西在咀嚼在消化，差不多是像这样。
然后包括祈祷，这个祈祷其实不是说这样读一经以后就开始为很多的事情祈求神，不是的，他强调的是把神的话据为己有，借着说出一些祷告的话，把神的话好像真正的放到我们心里面来。所以这个其实跟诵读有关。后面有默观，就是我们讲的安静，也许有时候我们称它叫等候神，就是当我们这样子读的时候，你会觉得好像神的道把你带到神的面前，让你觉得你好像面对面遇见神，你就用一些时间注视神，与神同在。这个是从初代教会开始他们就这样学习。所以我们先讲这个诵读，圣经不要只是用看的，我们又说说看圣经，最好圣经常常用读的。如果你能够读出声音，把它读出声音，真的不能读出声音，你也可以安安静静的，可是你里面像在读一样，您大概知道我的意思，就是你没有出声，可是你是在读它。因为读出声音，你比较容易有吃下去的那种感受。你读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你一方面嘴巴讲出了话语，一方面耳朵听见了，而且眼睛也看见了，有更多的作用在我们的身上。我想到美国第16任总统林肯，他还在做律师的时候，每一天报纸拿起来，脚放在桌子上就开始读报纸。他不是看报纸，他读报纸，读出声音来。他的那个合伙人是比较年轻人，又觉得他是长辈，不敢拦阻他、责备他，可是有点困扰。林肯给他解释说：“我这样读，因为我学习不是那么快，我这样读，我比较容易接受进来。”一旦我接受进来，我就不容易忘记。我想我们可以这样学习。事实上诵读圣经不只是把它读出声音而已，想办法像古代的人在吟诗朗诵一样，那样来读圣经，吟唱吟咏这些圣经里面的话。古书论到诗的吟诵的时候提到吟咏，他说动声曰吟，一说出声音就叫了吟，你知道吟这个字，口字旁在一个金，今天的金。动声曰吟，长言曰咏，就是你把说的话拉长一点，就叫做咏。咏，言字旁在一个永远的咏啊，吟咏。梁实秋先生这样讲，他说：“诗我们拿来朗诵，拿来这样吟咏，难道散文也可以吗？”他说：“为什么不？事实上，我们古人一直都在朗诵着、吟咏着散文。事实上，梁实秋先生甚至认为，就是连白话文也都可以朗诵，都可以拿来吟咏。我自己很多年，我知道圣经可以这样做，我也都是这样做。17世纪，在法国有一个姊妹，我们称她叫盖恩夫人，她写了一本书叫《简易祈祷法》。前几年我有认识的人，他们把它重新翻译，而且用原来书的最初的名字，叫做《更深经历耶稣基督》，重新出版他的中译本。他里面曾经用主导文，就是圣经里面马太福音6:9-13，很多基督徒会背的主导文。如果您不会背，可以翻开那个圣经，马太福音6:9-13，那个主导文，用盖恩夫人用主导文来教导我们怎么样这样导读圣经，来这样吟诵圣经。第一句话说，我们在天上的父，你不要急着读下去，虽然那只有几节，你几秒钟就读完了，可是不要急着读下去，闭上眼睛说我们，哇，我们，你就想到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在祷告，我们大家有许多人是上帝的儿女，我们在天上的父，在天上，那就不在属地的平面里面，这个好像会把我们这样祷告，把我们的心带到我们超越这个凡尘这些事物，我们现在在跟那位永恒的神面对面，我们在天上的父，他是父，他像父亲，一个慈爱的父亲。如果你没有，从来没有一位慈爱的父亲，可是你可以有上帝做你的天父。也许像天运的我们亲爱的叶维新姊妹，她写的那首《野地的花》里面讲的，她说：“一切需要，天父已经都知道。若心中烦恼，让他为你除掉。慈爱的天父天天都看顾，他是全能的主，
信靠他的人真是有福。当然这是一首歌，我的歌喉不好，可以自己想办法找到天韵诗歌来听，来唱这一首歌。可是就是这样，当你读到这样的话，我们在天上的父，不要急着读下去，你可能就在这边流连一会儿，好像在咀嚼神的话一样，慢慢进到下一句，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所以你有可能读完祷告文，这个主导文已经花了5分钟甚至10分钟。我们的目的不是要读很多圣经，你有别的时间应该好好读圣经。可是这种灵修的读经是我们基督徒生命很重要的一件事，我们不要急着读那个进度，我们就是为了来亲近神，来碰到神。你读诗篇第一篇2节3节也可以这样，我一喜爱耶和华的律法，你读出声音就叫做音。你如果有一些字把它拉长了，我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变为有福。你不觉得这样读更有韵味吗？是梁实秋先生讲的，连散文都可以这样吟咏，就是这个意思。您试试看，把这些话语拿来吟咏，也许有的时候读一点以后，你会觉得好像很想停一下，你就闭上眼睛几秒钟也好，也许您现在就应该这样做，试试看闭上眼睛停下来，让刚刚所听的在里面盘绕一下，沉淀一下，你可能会觉得好像耶稣就跟你面对面。事实上那是一个事实，神无所不在，不是吗？只等我们去注意到他。你说耶稣，你有时候只需要说哦主啊，哦主啊，或者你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在天上的父，就是像这样。那时候读一点神的话，然后你可以进入像这样的祷告里面，一点安静。我刚刚也只是示范一下，让您做一点。最好您在离开电视机的时候，找一个地方，找一个时间，花多一点时间这样做，读几句神的话，带到安静里面。这样子读圣经，你就会发现里面有一些真实的种子，会使你在学习安静跟祷告的时候会带来很不一样的造就。有人这样比喻这四件事，就是神圣的诵读的诵读默想祈祷跟默观，他比喻为就像一只牛在吃草。牛在吃草的时候就是在诵读一样，你读出来啊，你要张开口才能够吃嘛。你有没有注意到牛吃草？你有没有看过牛吃草？牛吃草不是那么，我讲的是在草地上啊，不是人家割好的草，他要用一点力量，要用力的拔的啊，用一点力量。我们读圣经也要注意到这个，有时候要好像用一点力量，全心全意的想要从那里得到东西，那是诵读。之后呢，我们的默想啦，还有祈祷，就像什么？就像吃了草以后会在嘴巴里面咀嚼，对不对？我有时候形容我在教会里面做这个动作，年轻人都笑我说你失去形象。我跟他们说，你有没有看过牛怎么样嚼那个草？它不是这样，像我们这样嚼，它是嘴巴会这样，像这样嚼。你不要用太用力，免得下颚掉了。可是牛就是这样，我用这样来比喻说，当我们默想神的话的时候，好像牛在嚼草一样。有的时候你要让它有一个另类的思想在我们的里面，不要那种很刻板的想到这些神的话，让神可以把他的思想吹在我们的里面。你可以试试看这样。所以默想就好像在咀嚼，而接下来祈祷去把神的话据为己有。他们形容说，就像吃进去有牛有四个胃嘛，会在里面反刍。所以我们吃草，我们咀嚼，然后又在里面反刍。牛吃完了以后就躺在阳光底下安静，其实里面正在进行，在消化，那就像默观一样。可是我们默观不是悠闲坐在那里，我们去注视神，去跟神面对面，意识到神的同在。天主教的教理里面有一条讲得很好，他说他提到这个神圣的诵读的四件事，他用了一点
诗句这样写，他说口诵而求之，就借着口的诵读而求之，心为而得之，心为，为是四维八德的为，意思就是说在心里面盘旋一下，祈祷而敲门，借着祈祷好像我们叩门啊，门将借着默观而敞开。他讲得很好，我很喜欢这段话，他说口诵而求之，心为而得之，借祈祷而敲门，门将借着默观而敞开来。我们可以这样子读神的话。中世纪有许多委身教会的人，他们借着圣经学习阅读，所以圣经的言语深印在他们心里面，以至于他们的思想方式，他们讲的话各方面都好像圣经成为他们的天然的言语一样。其中有一位修道士圣伯纳多，那不是狗的名字啊，是一个有名的修道士，他就是这样的人。他这样讲，他说圣经成为我们生命的泉源，流出活水的江河，使人在主里面欢乐，借着圣灵永留在人的里面，使基督孕育在我们的生命里面，而属灵的人借此认识到也尝到新郎跟新妇的爱情，我们是像基督的心腹一样。所以我们不是迷失在读经里头，而是借着这个来亲近神，像默观，像等候神一样。斯布珍，英国的有名的传道人斯布珍用一句话来提到这个，他说我看着神，神看着我，我们两人合而为一。让我们都这样来学习浸泡在神的话语里面，而且借着神的话能够遇见神，浸泡在神的同在里面，这样我们将要得着很大的祝福。我们今天讲到这里，下次再会。让我们等耶和华的山，能向我们神的殿，他必将他的道教训我们。